嗨大家，现在是4:03，我刚才在剪我们迪士尼的影片，但是我还没剪完，然后安子他们现在就要过来，然后我们晚上可能就是把昨天的火锅剩的火锅稍微吃一吃，然后我们今天也没有什么特别的行程，大概就吃完火锅之后会玩拉密或者是打传说对决，因为我们经过迪士尼这一天真的是太累了，所以就想说之后的行程就是松一点，然后比较 chill 的那一种，就是不要再把自己搞得这么累，因为我们去完迪士尼的当天真的是回来是全身酸痛，然后我们待会就会先吃一点东西垫一下胃，然后晚上就煮火锅这样子。好，那先这样吧。Hello Hello， 你今天怎么有拖鞋？嘟嘟嘟嘟，爸爸。他又忘了吗？你又忘了我是谁？妹妹，你有说？开战开战！哇，特写一下安子很呆的脸。拜拜 ，Hello Hello， 拜拜 ，Hello。Hello Hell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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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， 谁这么可爱？啊，没那么可爱。我妈到大大下面留言，都会来我这留言，还留爱心。哈哈哈哈哈！那是他自己的相机，那是我的相机，他没有相机啊。嗯啊，我都用手机。我收集一些素材的部分。哈哈哈哈哈！好丑。哈哈哈哈哈！哥哥也好丑。开心。好丑。哈哈哈哈哈。开心。好丑。好耶。妹妹，你要会做一点，你要做好漂亮。漂亮。哈哈哈哈哈哈。画一些什么？花花花花花鸡，漂亮吗？花花鸡，鸡飞机呀、哦。嗯，花花大鸡，飞机鸡，飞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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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飞机飞机。你要画什么？鸡鸡，鸡鸡，好，画一只小鸡。小鸡，小鸡，漂亮吗？漂亮，厉害吧？这么大你，小鸡厉害吧？画小的鸡鸡，厉害吧？漂亮吗？漂亮。小鸡没有手了，老板。小鸡也会吃吧？没错，你好可爱哦，这个真的可爱。你是什么？大便。小鸡大便了是吗？好臭、哦。小鸡上屁哦。屁。是。这样吗？这不是什么了。
这是什么？南瓜。这这么像南瓜。这是不是西瓜？是。是啊。天哪、啊。那漂亮吗？亮。亮。我吃西瓜。最喜欢吃西瓜、哦。你不是喜欢吃哈密瓜吗？他是亚洲舞王罗安子。